Hello，大家下午好呀！现在是下午6点了。今天下午3点的时候去做核酸，核酸做完了之后，方便明天去坐车嘛。来做核酸的人还挺多的。明天从这个县里面那个汽车站坐车到昆明市里面去。我还不知道到昆明市会到哪一个车站下车，反正到时候坐地铁吧，坐地铁去那个火车站。明天上午出发，因为不能把时间赶得太急。今天的泡面还行，这个泡面是煮的，辣白菜面，但是并不辣。我自己又煎了2个鸡蛋，挺不错的。明天下午是4点半的火车，明天这个时候肯定都已经跑到曲靖了吧？应该是，反正肯定是已经离开昆明市了。到后天晚上7点半到广州那边。这次去广州啊，不能1个小时就把房子给租好了，因为到广州都已经是晚上7点半了，晚上找房子就不太方便了，所以到那之后先找一个小旅馆先住下，然后第2天再出去找房子。我大概租房子的位置就在那个广州白云区那边吧，就是沿着地铁8号线去找。我的行李很少啊，没多少东西，一个行李箱2个背包就装完了。今天晚上再把那个小电锅装到那个行李箱里就 OK 了，别的没啥东西了。